好久没有拍探访日记了，因为有很多观众啊来跟我聊天，说在别墅跟公寓之间就相当的纠结，因为相对来说泰国的别墅是比较便宜的，公寓相对来说比较贵。然后呢，一般来说大开发商的公寓都是那种小户型 studio 的一房的，最多好像也就两房的，大户型的公寓特别少，所以对于居住来说肯定是别墅舒服，但是很多人纠结一个别墅的产权，然后公寓是100%的永久产权。以前一般通常来说，我会带大家去看一些比较大型的开发商和一些比较大型的楼盘，然后也有很多观众跟我说，大型开发商的楼盘啊，其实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它的房型，不管从房型来说，还是里面的格局啊，各方面啊，都大同小异。其实因为大开发商的楼盘相对来说比较规模会比较大，所以他们造的房型一般是适合居住的，所以说个性化的东西会比较少。之前我们有拍过一些豪宅，那些豪宅其实都没有开发商，就是只是私人的一块地然后造的一些，所以那些会比较个性化一点，它的用料啊，它的设计理念也会比较超前一点。所以说很多人问我在清迈有没有一些比较个性化一点的房子，其实是有的，但是以前我只专注于想带大家去看大型的开发商大型的楼盘，所以现在我在找一些比较个性化的楼盘。我也有看过一些大开发商做了一套两套的那种特别大户型的房型，按照大开发商的那些售价，然后大户型来说它的总价就会特别贵，然后很多人看的也望而却步。所以说今天我就带大家来看一个相对来说比较个性化的公寓楼盘，那它又是可以100%持有永久产权，然后又是一个大户型，然后价格相对那些大开发商来说那也是相当实惠的。说到一些小型的开发商啊，肯定有很多人有顾虑，说泰国之前也发生过很多公寓楼盘烂尾。相对来说公寓楼盘比较容易烂尾，是因为公寓整个量会比较大，然后它的工期会比较长，一般来说一个公寓楼盘造完最少也得两三年，长的可能有3、4年、4、5年也有。所以说如果大家看中一些小型开发商的公寓楼盘的设计的话，我个人会比较建议买那个现房，因为期房来说的话它不像大开发商，可能它的保障没有那么多，然后相对一些现房来说的话它的风险度就会降低很多，因为眼见为实嘛，你现在看到的这套房子就是你想买的，然后付完钱马上就可以过户啊，地契产权啊那些都可以直接拿到。然后还有一点就是说相对来说啊，一些小型的开发商的优点也是有的，就他对客人要求的配合度会相当的高。就像之前我们拍过一套一个公寓楼盘，他可以根据你的要求，你买两套可以打通，可以楼上楼下买两套，然后做成一个复式的。然后这个开发商我之前也跟他去询问了一下，这边有很多的格局也是可以根据你的要求去改的，这一点是很多大型开发商做不到的。所以说你是怎么样去选择，你是选择大型开发商，然后还是选择这种小型的个性化的开发商，这就是大家可以自己去仔细斟酌的一个选择。然后这个楼盘整个楼盘也就个几十套，然后现在能够买的现房差不多在十套左右吧，十套出头一点。然后这整个有三种房型，我们现在来到的是三楼的一个房型，因为这个楼盘它总的层高就三层，然后一楼一个房型，二楼一个房型，然后我们现在所在的三楼是一个房型，然后是一梯两户，所以每一个楼面上面是两户人家，然后现在在建的是四个单元，所以总的也就二十四套，但是大家知道有51%是泰国人的份额，所以
我们能买的外国人能买的份额差不多现在也就十来套左右。所以我们现在看到的是三楼的一个户型，是一个 loft 的结构，然后这是一梯两户的设计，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对面有一户，然后这边是一个入户门。因为这个楼盘它总的楼层一共只有三层，所以是没有电梯的设计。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这边是一个敞开式的书房。有很多公寓啊，它是没有托排油烟机的，公寓一般在室内都是不允许使用燃气的，所以一般都是配的是电磁炉。然后这边是有托排油烟机的，所以你相对来说轻微的小吵啊，不是那种油烟特别大的，在这边完全是可以满足的。然后这边是个洗手台，一楼有一个卫生间，这个卫生间相对来说就是一个客房的卫生间，也是一个客厅里面大家公用的一个卫生间。然后这个卫生间对于公寓来说这个空间很大，然后台盆、马桶、淋浴一应俱全。然后大家可能会觉得这个层高会有点矮，这也是这一套房子的一个特点吧。为什么会矮我们待会看一下。然后一楼的卫生间出来就是一个一楼的一个卧室，应该算是客卧吧。客卧它整个面积来说就跟普通的公寓差不多。然后一楼的客卧有一个特点，就是刚才我们开场坐的地方就是一个很大的露台，它是跟一楼的客厅的阳台是连通的，所以你可以这边直接进一楼的卧室，也可以进一楼的客厅。然后从一楼的客卧出来就是一个餐厅的区域，因为它是一个 loft 的结构，挑高特别高，所以你整个空间感会特别大，不像住在一个公寓的感觉，好像这一块空间比我们住别墅都要感觉要大很多，因为别墅的层高也没那么高。这边是一个餐厅的区域，这边就是一个客厅看看电视的区域。然后我们去到这一套房子里面的一个最有特点的地方，就是一个 loft 二楼的一个阁楼的结构。然后我们楼梯一上来，这边就是一个储物间，也有很多泰国人可能可以把它做成一个佛龛啊，或者一个佛堂，因为这整个空间的挑高是5.2米，然后就是我刚才说的那些小开发商他的配合度会很高。你如果说感觉哎，这二楼这个空间很浪费，那完全他可以帮你在没有完全完工的情况下，它可以帮这个阁楼搭的面积更大，所以你可以利用的空间就更多。所以你如果买了这个房型的话，你得到的空间可能是一个楼面面积的2倍甚至于更多。为什么这么说我们待会儿告诉你。然后这边就是一个主卧，然后但是主卧这边没有阳台，但是开发商跟我说如果你需要主卧这边有阳台的话，它也是可以帮你推出去的，推出去做一个阳台。然后你可以看，因为这个阳台的位置就是在楼下次卧阳台的楼上，所以说这个位置完全可以有空间再做第二个阳台。然后因为楼上是一个主卧嘛，主卧的标配就是一个带卫生间的套房，所以这个卫生间也是有的。所以卫生间的空间其实跟楼下是一样的，因为它的层高调高5.2米，然后要分到2层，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楼下那个卫生间它的层高没有像标准的那个卫生间那么高，也就是在这里了。因为5.2米的话，你再加上一个楼板，差不多调高也就2米左右，2米超出一点吧。然后我们看完三楼的房型，我们现在来到二楼。二楼同样是一梯两户的设计，所以说它不会像一些公寓一梯有十几户，然后人就特别嘈杂，所以这也是小开发商的优势吧。然后二楼我们可以看到整个二楼的空间感没有像三楼那么大，但是其实二楼的面积整个平面面积要比三楼大。它同样跟三楼一样，它是两房的设计，然后这边是一个客厅跟餐厅共用的一个空间，这边是一个主卧。为什么说它是主卧呢？因为它有主卧的标配，里面是个套房，有卫生间，
然后这边是一个卧室区域，里面是一个，哦，这里面的卫生间的空间其实跟三楼差不多。然后二楼的主卧它是带阳台的，这个阳台其实空间也并不小。然后一样，这个阳台是一个可以看得到素贴山的一个风景。然后这个主卧的阳台是跟客厅的阳台是相通连的。我们从主卧的空间出来以后，这边就是一个客厅的阳台，然后我们这边就是一个，这边应该算是一个客房或者说是一个次卧的一个设计，这边就是一个卧室空间，其实也简简单单的跟普通的公寓差不多，但是这就不是一个套房设计了。然后它的卫生间是在你的卧室的隔壁，是在这边，因为有时候你在客厅里面需要上厕所的话，必须要有一个公共的卫生间，然后它兼顾了次卧的卫生间跟公共的卫生间，所以这个空间也不小。其实这个楼盘的所有的不管是阳台还是卫生间，那些就是普通公寓我们会感觉特别小的地方，它都做得跟别墅差不多。然后最后就是一个厨房，因为我们大家都知道啊，因为公寓的它的整个面积会比较小，所以通常来说它会把厨房的空间做成一个开放式的，很少在公寓的房型里面可以看得到一个全封闭的厨房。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厨房是有门的，所以说你在里面爆炒啊什么完全是不受影响。然后这边一样是有个偷拍油烟机的，所以这一个对中国人的家庭来说比较适合。然后我们从二楼的房型出来以后，大家可能要想一楼在哪里，一楼这边没有空间，这也是这个楼盘的另一个特点，它的一楼的房型它是独立入户的。大家可以看到，如果你买的一楼的房间，它有点像类似于像这种联排别墅一样，它是独立入户的。我特别喜欢这个一楼能够独立入户的这个设计，然后其实它也是一个小阳台，面对素贴山，然后这边进来以后，大家可以感受到一楼它是相对来说二楼三楼最凉快的一个楼层，所以在这边我比较喜欢一楼，我个人啊，我比较喜欢一楼跟三楼的设计。在一楼跟二楼其实是一样的，它没有三楼这个5.2米的挑空，但是相对来说一楼的整个面积是三个房型里面最大的。然后大家可以看到一楼怎么什么家具都没有，一楼这个就是交房标准。所以我现在感觉啊，这个公寓楼盘有点像是别墅的感觉，它很多地方都是有那种我们住别墅的感觉，但是它又结合了公寓的永久产权，所以这个就是这个开发商的特点。因为大家都知道在别墅的交房标准就是跟这个一样，地板白墙，然后瓷砖，卫生间，厨房，这个交房标准是别墅的交房标准。当然了，你如果说我想买那个样板间的样子，或者说我想做成样板间的拎包入住的，这也是可以的。然后因为这边没有家具，所以我们目测了一下，基本上这边就是一个影视墙，就是一个客厅的区域，这边放电视，然后这边可以放个沙发，然后这一块就是餐厅的区域。然后一楼的房型它是有三房的设计，然后一楼这边是一个卧室，是一个独立的一个卧室，然后这个卧室是没有一个套房的设计，所以我估计这一个就是一个次卧或者说客卧。按照客卧来说，它肯定有一个就是公共的卫生间或者说客卧用的卫生间，因为开发商把这一个给拦起来，想做成一个密闭的厨房，所以这个客卧的卫生间是在这边。其实按照卫生间来说的话，公寓卫生间来说的话特别大。然后这个厨房因为开发商把它全部封闭起来了，就做成了一个独立的厨房，你在里面爆炒啊各方面都可以，当然了你不需要这一个也是可以拆除的。然后厨房出来以后，大家可以看到左右两边各有一间房，这个房间我感觉应该就是一个主卧的空间，
因为主卧会带一个套房的卫生间，但是这个卫生间的特点就是左右两间房的卧室是通的，所以它是共用的一个卫生间，所以我感觉这边应该就是一个主卧跟儿童房的设计。然后来到这间房，感觉上好像这边小一点，所以那边是主卧，然后这边就是一个儿童房。然后到此为止呢，我们把整个楼盘的三种房型都已经看完了。所以这种楼盘适合哪些人呢？就是在这边长期生活的、陪读的或者养老的，自己居住长期居住的，因为这边空间会很大，会很适合你。如果说你要做那种 Airbnb 啊，或者短租啊，做游客啊，可能在生活区这边就不太适合了。所以说在这边但是这个地理位置还不错，大家可以看到离苏铁山特别近，然后这边离 Mahia、 离 Macro、 离 Big C、 离机场都特别近，所以这个位置还算挺好的，很不错的。然后如果大家有更多的想法，或者说想看什么样子的房型啊，大家可以在下面留言，或者加我的微信啊、 Facebook、 Instagram、 微博，让我知道你们想看什么。然后我在这边预告一下下一期的看房日记，我们要看我们拍摄到现在有史以来最贵最贵的豪宅。所以关注太太乐，我们下期见，拜拜。